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节目。今天涨九点，创新高，但是开高走低。来，我们看一下哈，今天开盘是大涨的格局，开盘最高涨66，但一路压低，收盘是几乎收最低，剩涨九点。也就是说，你如果今天看到开高去追，那你可能要赔57点哈。我们看一下，今天是创高之后压回的格局哈。那为什么创高会压回？为什么今天会开高走低？我们再看一次哦，今天是一个开高压回的格局哈，开最高收最低。那为什么会这样？投资朋友，所以很多人在做股票的时候，常常一天就赔掉很多很多钱。为什么？他总是追到高点，看到高去追不然就是补空单，那补完就是收最低收盘的时候气得半死。那为什么会这样？那你必须知道，一开盘就要知道这个什么格局，甚至在盘中你也知道，你不能等收盘了你才知道，那就来不及了。那我们看股神系统如何来研判这种格局，一开盘最高，收盘最低，研判为什么这里不能追，请你打开股神系统，按 F5 的画面，你就会看到这个画面了。叫什么叫空方控盘哈？它线整个在下面的，你看它开高涨66，也是一样都在下面的，所以这种格局叫空方控盘。那如果是空方控盘，就很容易开高走低，你就不能追，懂意思吗？当然，你从股神系统一样可以看到这个趋势，代表这里不能追高，它只是一个震荡盘而已。那怎么研判？一样在 F5 里面再打888，你就看到这张图。请问今天创新高没有错啊？那股神线有没有拉起来？没有啊，还是空方嘛，两条互相翻多，趋势线主线在空方，所以是一个一空两多的格局。所以我已经跟大家讲过了，这个盘就是一个震荡盘它没有大涨大跌的空间，所以你不要追，操作上一定要很小心。那怎么知道这个盘不会大涨？刚讲过，就在这里嘛，它不是一个三线翻多完整的架构。那怎么知道这个盘不会大跌？来，再打一个 F9， 一般的 K 线里面再打一个 F9， 它跑出很多买卖讯号。你看的是下面好像很危险，可下档有很多支撑有没有？所以这里支撑，这当然就代表它的一个力道当然就往下下跌，大跌的空间就比较有限。但是线型不完整，所以它往上涨的机会也比较小，所以就是一个区间震荡整理盘。所以当你看得懂，你今天开高就不会追。第一个看完这个，第二个呢，刚刚讲过，看空方控盘，一开盘就是空方控盘，所以你追进去也没有用，懂意思吗？所以有的股票已经转弱转空了。这些股票你就不要追了，举例一下好了，可不可以追？不行啊，因为高档能转空了嘛，懂意思吗？比如说创新高哦，可是创新高，股神线越来越弱，甚至跌破，对不对？两条线、三线都破两线了，那请问这里怎么追啊？这当然不能追，创新高也没有用啊，懂意思吗？那比如说股价在高点，高档怎么会出现三线跌破转空的卖出讯号？那这种格局就是代表它不能追了。懂意思吗？你追上去，你获利可能赚不到钱，还会赔钱哈。那不要等跌了一大波再来后悔，哇，跌到这里，今天跌27了，对啊，那你高档为什么不要出？这不早就告诉你转空了吗？对，高点开始整理，整理两个月之后开始破线，三线跌破转空，然后大跌一波。所以你不要每次等到跌到破底了，伤得非常重了，你再来后悔，哎呀，高档没有出，对啊，你高档要出啊，不要贪心嘛哈。来，它为什么涨不动？你看这么多反的，要怎么涨得动？看得懂吗？这格局，你趋势线的多方两条互线跌破，它不是一个三线翻多的架构，所以高档出现一堆的反压，最后呢跌下来反弹还是一样，趋势线不能翻两，两条互线而已，所以它上不去，又在这里整理，你看又整理好几个月了。所以这种股票原则上你不能去追，因为你追这种股票你也赚不到什么钱了哈，懂意思吗？这个也是一样，什么格局？都是空头格局啊。那你说来到这里看，慢慢准备翻多了，可是翻多上面有很多反压，懂意思吗？那很多反压代表它上档压力非常的沉重，所以我们这种股票我们就不要追。所以我们说看到这里记得前两天碰到一个好朋友他算是我大学很好的一个同学，然后他就问我说，到底股票应该看技术面还是应该看基本面？他说我在电视上基本面讲的比较少大部分都是用股神系统的技术面来解盘。那为什么我基本面会讲比较少？那基本面不能看吗？当然可以看，那只是会比较慢而已。我想我举一档股票，这档股票我昨天讲过了这档股票从挂牌跌到现在，所以你买进去的人所有都重伤了，你跌将近50%了，可是到现在基本面资料还没有出来。来，叫什么叫敦泰了哈？我们今天的 K 线把它旁边的弄干净一点哈。来，你看一下这档股票，你看高点挂牌347，那你看几乎是一路下跌，然后
啊，昨天前天的是最低点195。那如果你买进，已经赔将近五成以上了。那我们看这档股票基本面到底好不好？你可能还没有答案。为什么没有答案？因为很多东西都还没有出来啊。来，我们把它看它基本面好了。你看它是啊，这个股票代号啊，这个5280。总经理胡大正啊，董事长也是胡大正，叫敦泰科技，在新竹竹北高铁二路32号八楼之一。那你再往下看其他东西，哇，啊怎么都是空的，啊，最近只有3个月营收资料，其他好像都是空的呢，哈，那很多资料都还没有出来，哇，怎么这个都是空白的，哇啊怎么都是空白的，很多资料都没有出来啊，投资朋友，所以你说你要做一个研究，你要去看基本面。我请问你没有东西你怎么看呢？啊，不然东西一点点，东西资料不齐全，我请问你要怎么看它的基本面？框来的康康啊，什么都没有啊。啊，有啦，有点基本的东西啦，哈，但这个说真的都是过去的资料了。啊，股价还跌50%了，这些东西还没有变动啊，这都还没有变动，因为这是以前的东西啊，都还没有变动啊。但是不知不觉当中，你的股票还跌50%了，投资朋友。所以如果你没有一个啊领先的东西来研判，你等到看到财报出来，对不起，都来不及了。你要记得，所有财报一定是过去的东西。为什么所有财报都是过去的东西？我刚刚讲这句话，把它抄起来。所有的财报资料一定是过去的东西。为什么？因为财报要会计师签证啊。会计师怎么给你签证？要凭发票，你这个做多少生意，你收了多少款，啊，都要凭发票来给你核对核销，啊，等看完签证完，那都已经几个月前的东西了。那我们股票不是买过去，股票是买什么？股票是买未来啊，不是有人跟你讲过吗？很多人都知道啊，嘴巴会讲，可是不晓得什么意思。股票是买它的未来，不是买它的过去啊。那我们说这些东西叫什么？这些东西叫什么？叫过去啊。这叫什么时候？11月。问题现在已经1月了，又不是11月。9月、10月、11月。问题现在已经1月了，又不是这已经3个月前的东西了。所以我们说所有的财报资料都是过去的东西。可是股票买未来，不是买过去啊。那你看过去有什么用？懂意思吗？所以基本面、技术面，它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只是很多初学进来的人，他没办法搞清楚哈。基本面、技术面怎么判断？走在前面的，走在基本面前面叫什么？叫内线，对不对？为什么走在基本面前面是内线？内线是违法的哦，然后抓去关7年了，不要开玩笑。那为什么走在基本面前面叫内线？投资朋友，请问基本面资料发布出来，你现在看到了，11月看到，12月还没有哎。对不对？还没有空白啊。那请问12月的资料，你都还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啊。那谁知道？公司派大股东啊，他们一定知道啊。他怎么会不知道他12月做了多少生意？他怎么会不知道他12月生意好不好？是我们外面的人不知道而已啊。所以为什么有内线交易的问题？就他们知道这些消息啊，觉得不好先卖股票啊。公司营收大成长，我们都还不知道，他先买股票。所以这个叫内线交易嘛，所以当你看到基本面东西出来，现在11月而已啊，现在1月了，现在1月16号，对不对？所以你到现在看到9月、10月、11月，这个有什么用啊？这个已经过去了啊，12月都还没有看到，更不要讲1月份了。那今天我如果是公司的大股东，我请我知不知道这个月生意好不好？今天15号了，我应该做一半的生意了，对，我应该做100亿，结果这个月啊，100亿，我半个应该做50亿。这个也有只有做3例，都还会计师都还不知道，因为资料根本还没有送出去，还没有签呢、啊，投资人也不知道啊，那谁知道？我是老板，我当然知道啊。这个应该做100亿的生意，就半个应该做50亿，就这个到现在只有做2亿，那我当然知道这个营收大衰退啊。我知道，请问总经理知不知道？他当然知道啊。请我的秘书知不知道？请我老婆知不知道？搞不好我小孩，我外面的啊亲戚朋友都知道了，那谁不知道？投资者你不知道啊，懂意思吗？所以你每次看到基本面的东西出来都来不及了，你该卖早就卖，卖乱七八糟，该买早就飙上去了，都来不及了，是不是？所以走在基本面之前叫内线，这是违法的哈。走在股价之前叫做技术面，懂意思吗？这很简单，把它抄起来很重要哈。技术面一直是领先基本面的工具，百年来全球股市的变动还没有看到基本面走在技术面的前面，从来没有过了，不可能的哈。当市场100%觉得基本面大好的时候，通常技术面都已经走快完了，股价都已经到高点了，懂意思吗？该买的，人家早就买了、啊，怎么会轮得到你？
听懂意思吗？我以前一个月做2亿的生意，突然这个月做50亿生意，你们知不知道？你不知道，谁知道？我是董事长，我知道啊。总经理知道吗？他知道啊。我的秘书知道吗？我老婆知道吗？我的家人、亲戚、朋友知道吗？他们可能都知道，我跟他们讲了，他们就先去买了。等下下个月会计发布签证完了，你知道了，你两个月后的事了。我两个月前就知道了，我的所有周边的关系的人，我的厂商，搞不好他们都知道了。人家两个月前就知道，你现在两个月后你看报纸才知道，你要做什么股票，你永远都在帮人家抬轿，懂意思吗？所以你赚不到钱的，所以不要再看这种东西，看这种东西太慢了，来不及，懂意思吗？为什么？我再讲一遍，股票是买它的未来，又不是买它的过去，听懂意思吗？未来好不好才是重点，过去好不好做参考就好了。那等你看到的时候，这叫过去的资料，9月、10月、11月，这叫过去的资料。到现在连12月资料都还没看到嘞，现在都已经1月了，听懂意思吗？所以为什么我跟你讲，股票是买它的未来，不是买它的过去。所以为什么技术面都走在前面？当你看到基本面很好，人家早就拉它拉上去了啦，100都涨到200了，等你好，你要去追，技术面都已经走完，开始要走空了。举一档股票做例子。这今年涨最多的股票叫卢鸿，涨了10倍。当你现在看到卢鸿今年赚大钱，哇，一股可以赚好多好多钱，吓死人了！怎么要创公司啊？但是当你看到的时候，对不起，股价几个月没涨了，2个月没涨了，已经三线跌破走空了，对不对？涨到300多块啊，将近400块。那为什么从30块起涨的时候你都不知道它好？那谁知道？我如果我是董事长，我一定知道啊。那我是总经理，我也会知道啊。我是总经理的科长，我知道啊。但谁不知道？你不知道，因为你是散户啊，懂意思吗？等报纸消息发布出来，会计师签证完，已经涨10倍了，你再追啊，你追完你就套牢了，对不对？懂意思吗？好。那如果你早点知道，我们看今天多少？今天股价303。那如果你早点知道，特写，你361就知道它好像有问题了，先卖再说。今天303，哇，你是不是可以避开这段下跌？这天印还有326，最高点361出现卖讯，对不对？今天剩303，那你这段不是多赔的吗？那如果股权系统你看得懂，不对哦，筹码线也跌破，动能线也跌破，筹码凌乱，动能不足，趋势转空，三线破两线，是三线破三线，高档出现一大堆反压，1、2、3、4、5、6、7、8，那出现这么多反压，怎么追啊？你叫张明去追，谢谢啊，再联络，不要，我不要，听懂意思吗？那如果你有股神系统，你也一样会采取这种方式，你不可能追这种股票的。巨阳有没有？它的下游厂商，当你看到母公司啊，不是母公司，然后它上游，如虹，对不对？啊，这个高档出现很多反压，那你看下游的巨阳一样啊，来特写1、2、3、4、5、6、7、8、9、10。有比较好吗？没有啊，三线是完整的吗？破碎的，所以你会去买这种股票吗？我不会，我甚至想要放空它。我放空过如虹啊，但是因为空单很少啊，很多会员跟我反映说，老师这个空哦，空个2、3张，没什么意思。那有的还空不到啊，算了算了，把它补一补啊，小赚我把它回补了。那我电视上也讲过了哈，那这种股票我跟你提醒过，不要去追这种股票，懂意思吗？所以你看，你看到很好的时候你追，对不起，开始跌了。股票市场就是这样子，当你看到很好很好很好，你是散户，你不要忘了，你是最后一个老鼠。当你知道，全市场都知道了，你赚不到钱了，听懂意思吗？哈，太晚买受不了，一买就开始向下修正了，懂吗？那如果你30买，哇，好爽哦，涨到快要400，对不对？啊，所以要买的很巧妙是不容易的。那你要记得，投资朋友，你绝对是最后一个知道的。为什么？我们说财报讯息的传递的方向，这叫基本面哈。第一个一定大股东经营者他领先，你知道。第二个相关的关系人，比如说啊协力的厂商啊，我的好朋友，对不对啊？跟我高中同学很 match 的，常常到我家来做，他会问啊，这个老板，那你公司好不好？不错，我们公司今年很赚钱啊，去年赚3块，今年亏赚20块，哇，真的、啊？那股价你觉得会到哪里？我看300-400没问题，现在多少？50，赶快买啊！那回去一买1000张了。谁啊？大股东经营者的关系人啊，他的朋友啊、亲戚啊，啊三姨妈、二舅妈、二舅婆啊，这些人啊，对不对？秘书啊等等。所以你看，大股东一定领先，你知道吗？那接下来相关的人，
等有一天财报记者啊，财报准备要发布，记者先你拿到资料嘛，他写好稿他才会发布给散户看嘛。当你看到的时候，你就是最后一只老鼠了。投资朋友，你玩得够大股东吗？那你看基本面，你永远都是最后一只老鼠啊。有啊，你有一天你会知道的，但是你知道那一天也是最后一天，你就是最后一只老鼠。为什么？因为你的名字叫散户啊，你不叫主力，也不叫大股东啊，你也不叫关系人啊，懂意思吗？所以看那个去买，通常都是最后一只老鼠。所以为什么跟你讲，不要看这个，看这个都来不及啊，你永远被坑杀而已哈，懂意思吗？那股神系统为什么会先知道？当公司的业绩好转，一定会有人开始买进股票。你信不信？啊，一家公司赚大钱，你会没有人知道吗？不可能啊，连来修 Oshimori 那个厂商都知道。啊，本来一个月可能进1000条 Oshimori， 现在一个月进50000条 Oshimori， 哇，这间公司不报喜啊，赚大钱了。他也会知道啊，不可能他不知道啊，他会问啊，哇，怎么以前大家都没事打蚊子，现在怎么这么忙？公司增加这么多人。接到很多单，公司大赚钱，所以你会觉得这种东西盖得住吗？盖不住啊！所以一定会有人知道，知道以后开始买进股票。当开始买进股票，你放心，股神区域线一定会翻多。所以股神系统不知道消息，但是他会领先告诉你，三线会告诉你他已经开始翻多了。我再举一档股票做这个例子，为什么会解释这个道理？当业绩好转，一定会有人领先买进股票，一买进股票，三线就会翻多。啊，我有没有消息？股神系统知不知道消息？不知道、啊。你现在讲给他听，哎、欸，股神系统什么公司接到大订单？你讲给他听，他是一个机器，他听不懂啊，所以他不可能听到你的消息啊。那为什么他们的领先知道？原理就在这里，懂吗？公司好转，一定会有人开始买进股票，一买进股票，趋势一定会翻多。所以股神系统不知道消息，但是可以提早上车。我举档股票做例子，华硕，华硕现在做什么？你看这个前面这个小手机有没有啊？叫 PayPhone， 他做什么手机？他做99美元的手机啊，目标500万台，有没有？一台手机，智慧型手机啊，你看随便去买10000块很合理啊，三星都要卖到20000块啊，你看我们宏达电也大概都20000多块。现在华硕要做智慧型手机，一直卖多少？99美元，大概就3000块，人家卖20000，他卖3000。华硕的能力很强，华硕的研发也很强，华硕中心也不错哎，啊，华硕品质坚若磐石，这是他们的广告语，对不对？华硕东西不会太差、啊，我们是我们台湾的大厂，对不对？那现在要做一只手机，99块美金，啊，大概3000块台币，人家卖20000，他卖3000，哎，对不对？但是当你看到消息，1月8号来，1月8号来看看股价哈，我们看看股价在哪里，哇天哪！涨到这里了，那1月8号在哪里？我们把1月8号叫出来，在这里。天哪、啊，那为什么不在这里告诉你？哎、欸，不错，华硕可以买。到这里你怎么买？你能赚多少？你告诉我。那如果在这里告诉你多好。所以我们刚刚讲到，回到刚刚那一章，你放心啊，公司业绩好转，就会有人开始买进股票，股神系统一定会知道。来，真的吗？如果你在这里买，多棒啊！11月对不对？是不是11月、12月嘛？1月、12月、11月。如果你11月你就知道。哇，很爽哎，对不对？来看11月的时候，股神系统特写在这里，这11月嘛哈，来看上来，哎，有没有三线翻多？有哈，有没有完全要出现了？一个、两个、三个，有哈，往下看，镜头涵盖有没有？是不是三线翻多，然后就上去了？有哈，投资朋友，所以为什么说当业绩好转，就会有人开始买进股票，很正常。一买进股票，股神三线一定会翻多。所以股神系统不知道消息，却可以提早上车。你刚说，哎、欸，股神系统，那华硕做手机一支3000块台币哦，将来可能会大赚哦。你讲给他听，他听不懂啊，他又没有耳朵。但是他会出现买进讯号告诉你。再看一遍哈、哦，有没有？有啊。那你这样是不是看得懂？哎、欸，有没有？不要等到报纸发布，哇，在这里了，1月8号写消息，股价在这里了，你怎么追啊？在这里追才会比较安全啊，比较爽快啊，赚比较多啊。你到这里怎么追啊？所以很多问题其实在股神系统都有答案。我刚刚只是随便举几档股票的例子，懂意思吗？来，人才会骗人，软体股神系统是不会骗你的。软体只有好坏，不会骗人，懂意思吗？只有人才会骗你。很多人说他参加会员被骗了，买软体被骗了。你看到的，电视上看到的，跟你带回去一定是100%一样的。就股神系统来讲，别人的我不知道，懂吗？为什么有人会被骗？人才会骗你啊，软体只有好坏，他不可能骗你啊。那债民可以跟你讲什么？
你带回去的骨髓系统一定跟你电视上看到是100%一样的，这是我可以唯一保证，我不会拿假东西给观众，这是不对的哈。我们进一段广告，再回到现场。我新东区捷运造新都，大戏子经贸园区。南港下一站，站前300米，新东区捷运造镇，小资宜居最首选，绿海景观1-3房，新捷都震撼登场，新捷都586421155。大宇国际投顾以服务为本，绩效为根，专业是我们的责任。诚信是我们的理念，帮您避开投资陷阱，多空双向操作，创造最大利润，精准掌握股市脉动，轻轻松松助你迈向财富人生。致富专线02-2500-6999，02-2500-6999。大宇国际投顾以服务为本，绩效为根，专业是我们的责任。诚信是我们的理念，帮您避开投资陷阱，多空双向操作，创造最大利润，精准掌握股市脉动，轻轻松松助你迈向财富人生。致富专线02-2500-6999，02-2500-6999。头痛，请用5分钟；嘴齿痛，请用气痛5分钟。五分猪进够好。爸爸，欧派亲密窗专利波纹式导块，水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亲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好，欢迎回到现场。我们说股票很复杂，但是你可以把它简单分成5个样式啊。这5个样式分完之后，你把所有股票进行对号入座啊。你是1号做1号，2号做2号，3号做3号，4号做4号，5号做5号。1号好学生很乖啊，他会考第一名。2号坏学生，每天打同学啊，不小心要打老师，加强管教。你可以把股票分成5个样式哈，来比较好管理。什么股票会跌？高档出现卖出讯号。什么股票会大跌？高档连续出现卖出讯号。什么股票要盘整？上有卖出讯号，下有买进讯号，它是盘整。你这种股票不要去碰，懂吗？这3种股票你不能碰。1、2、3，来。有人说奇怪，13金怎么都不会涨？哎，上有卖出，下有买进，这叫什么格局？盘整，你怎么买都没有用啊，懂意思吗？来，比如说台新金，奇怪，为什么都不会涨？上有卖出，下有买进，这叫什么格局？盘整，你怎么追都没有用哈。来，同一仓为什么都不涨，最后还跌下来？上有卖出，下有买进，最后一定会表态嘛？盘整上个下跌一波，反弹无力再下跌一波，到现在空头格局没有改变，所以这种股票是不能买的，懂意思吗？你买没有用，你买就是缴学费了哈，学费缴不完啊，一不小心盘完之后还会大跌。有啊，你看盘整完，嘣，有没有？你看盘整完，这是不是很多卖出讯号又买进去呢？盘整完，嘣，大跌，反弹无力，在这里整理，有没有？盘盘盘，上有卖出，下有买进，很多反压，反压比较沉重，对，嘣，有没有？就下来了，反压一出现就开始跌了，有没有？所以当你出现看到高档的反压，看到怎么样连续出现的卖出讯号，看见上有卖出，下有买进，这种股票就不要碰，懂意思吗？那我们说盘完有一天会表态，啊，不是往下就是往上，那往上会怎样？这是不是在盘？盘完之后往上，哦，一根长红棒，就是要上去了、啊，懂意思吗？这格局一定是要上去的，你不用去怀疑它。啊，这档股票前几天讲了，这量很小了哈，所以你不要追了哈，懂意思吗？哦，有没有？10号讲了，今天16号了，
盘整完就是要上去了，有没有？代号来，一七一五，来，一七一五，来，有没有上去？有啊，不是上去了吗？有没有？来，又来了，今天的哈、哦，盘整完，盘完之后，它的表态一定要跳空，前面很多买进讯号集结，有没有？很多买进讯号都来了，代表它要大涨，对不对？今天跳空，跳空往上涨停板，就是往上攻啊，懂意思吗？哈、哦，来，有没有？盘整完集结，那集结完之后怎么样？它往上一根红棒上来了，哎、欸。嘣嘣嘣，有没有？这就是要涨了，不用怀疑它了哈。来，顶天也是一样啊，有没有？盘整完之后开始要涨，嘣嘣嘣嘣就上去了。整理两天，嘣又上去了，有没有？来，那你看这一段，有没有？哦，上有卖出，下有买进，整理完成跳空，三线翻多就上去了，有没有？哎呀，所以你买到这种股票不用担心啦，是不是？你会常常看到它涨停板，对不对？哎呦，怎么又涨停板？你看一下周线，周线打七七七，哦，很漂亮哦，这还没涨完哦，有没有？你看今天的顶天，又涨停板了，盘不怎么好，它又涨停板了。所以只要这种股票，我觉得都有机会。在股神系统里面，你会看到这种股票，大跌一波之后来到这里开始三线翻多，这就是起涨点啊，懂意思吗？所以你不要去怀疑，你找到这种股票不困难，找到这种股票，你的财富就会慢慢慢慢的增加，你可以避开很多的风险，你避开这段就了不起了，对不对？在这里买进，避开这段，少赔很多钱；在这里买进，准备赚钱，少赔又能够赚到钱，你就是赢家了嘛？有没有道理？我们今天到这里，明天再见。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有些事情一辈子都不可能忘记，能活下来需要运气，更需要勇气。谢谢大家，让我们有了新家。四年来是不间断的加油，陪我们一起走出阴影。四年了，谢谢大家。我们会继续努力，好好生活。因为有爱的地方就是家乡，就有力量，重建新居，重建希望。大宇国际投顾以服务为本，绩效为根，专业是我们的责任，诚信是我们的理念，帮您避开投资陷阱，多空双向操作，创造最大利润，精准掌握股市脉动。